我才是真的齐天大圣。我才是真的，你是假的。我是真的，你是假的。好像是有人在吵架哎，你才是假的。从我的柜子里传出来的，好像是孙悟空的声音哎！你快点来救我！有人冒充我。不好，有人欺负我家孙悟空，我得把柜子打开看一下。姐姐，你快点帮帮我！柜子里面是假悟空。原来是他在欺负我家悟空呀！看我把他拿出来。就是他。刚才发生了什么呀？他一直打我，一直咬我，还说我不敢打他。没事，这是姐昨天刚买的辣条。他真的是辣条吗？姐姐，你快点打开吧，让我把它吃。哼，我不允许他欺负你，我现在就把它吃掉，看他以后怎么欺负你。哇，这个辣片也太香了吧！我肚子好饿呀，快点让我吃一口吧，姐姐，让我尝尝。给，现在给你吃第一口，省得他欺负你。辣片实在是太香了，你快尝尝。行，姐也尝一口。哼，敢欺负我家悟空，把你都吃掉。好吃啊！姐姐，太好吃了，把剩下的给我吧。你还要吃啊？那好吧，给你吃。实在是太辣了，我要回家喝水。我们把它吃掉了，它以后再也不敢欺负你了。拜拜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我们今天来拆盲盒。哇，好多种颜色呀！先来一个紫色的。哇，是一个电光火机耶，还能闪灯呢。先把它打开。哇，糖果在这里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苹果水果刀。哇，把它打开是绿色的。哇，是一个红色的奇趣蛋，里面是小饼干。再来打开这个，应该是一个小玩具。哇，这么大的星星玩具哎！糖果在哪儿呢？这么多糖果。大家好，我是。你叫什么？关我什么事儿？哼！哎呦我的妈！好甜呀！哼，一看你的糖果就不好吃。不好吃又没让你吃，哼！我给你跳舞，你千万不能吃我。就你话多。